中国已经连续10年成为秘鲁最大贸易伙伴和最大的出口市场。中国企业在秘鲁投资的拉斯邦巴斯铜矿等重大合作项目，也为秘鲁经济发展、民生改善发挥了重要作用。 两国共建“一带一路”合作标志性项目，前海港建成后将有力提升秘鲁海运效率。从前海到上海已经成为一句流行语，昭示着两国互利合作的广阔未来。相信将给两国人民带来更多实实在在的获得感和幸福感。